好，我今天来菜场是因为父亲节到了嘛，不能回家尽孝。我决定拍一个 vlog， 复刻一道我初中的时候每个星期回家，我爸经常炒给我吃的菜，叫做泡椒炒牛肉。我们现在去买牛肉。牛肉怎么卖？1斤。少不少？没事，就是尝尝味道就行。然后买了牛肉，买泡椒和葱姜蒜。我们先去食杂店哦，来都来了，我要吃螺蛳虾。没有大头虾，这个鸡给加上了。虾买了，我们现在去买牛肉的那个泡椒和葱姜蒜。我买葱姜蒜，今天买了姜蒜一样的价钱吗？啊？哦。来，再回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Into One 博远的天空厨房。那我们今天要做一个我爸以前在我初中的时候经常做给我吃的菜，父亲节嘛，为什么要做这个菜呢？那个时候是这样的，我初中的时候住校，我每周回家一次，然后于是每周回家，星期五晚上那顿饭就是我每周最丰盛的一顿。然后那天晚上的时候，我爸一般都会给我炒泡椒牛肉，因为那时候我在长身体，我特别能吃牛肉，我一个人能吃将近2斤多，但现在吃不了。然后呢，现在我今天我就想复刻一下我爸当时给我炒的那道泡椒牛肉。首先我们就不多说，来把牛肉洗一下，过一下血水。然后呢，牛肉多拿水清一下，因为如果说我是忘了提前泡，说实话，然后所以这里就快速的用水清一下，把它的血水洗掉。大家如果是自己炒的话，请一定记得提前把牛肉拿冷水泡个20分钟，把血水泡掉。我们先把素的东西切掉，素的很简单，就是调料而已。镜头前能看到泡椒。红的、黄的已经准备好了，那么接下来我就要葱姜蒜，基本款。其实你们可能看这么大一坨姜，肯定想着应该用不了这么大一坨姜。No， 我跟你说，炒泡椒牛肉的关键就是要很多姜，因为它这个菜为什么不是青椒，为什么不是红椒，为什么不是小炒黄牛肉？泡椒牛肉要的就是那种呛鼻子的重口味。以前我毫不夸张，我爸给我炒泡椒牛肉的时候，比如说一个盘子吧，可能正常就那个菜就是在盘子这里嘛，对吧？然后以前这是盘子，然后那个肉可以这样，得，像个小山一样的，然后我一顿能把它吃完，我真的很佩服那个时候在长身体的自己。好，处理一下蒜。然后我不知道大家就是在家里吃饭的时候有没有观察过你们家里人，爸妈在给你们做饭的时候处理葱姜蒜一次要放多少？其实我每次会发现，可能是我们家那边的原因，每次要准备很多蒜，就每次做饭，一般都会拿刀这样先把它摁碎，就是有一个裂口以后再去剥的话就很过瘾，因为你发现就是很解压。然后我们那边吃牛肉的话，姜一般都是切丝。先大块的把它分开，长方形的规整在一起，剁丝就可以了。我虽然已经爱上了，就是在那个菜里面吃到大块的蒜，但是我还没有爱上在菜里面吃上大块的姜，所以我尽量还是切稍微碎一点。好的，姜切好了。然后蒜呢，我不会切的特别碎，因为我喜欢吃炒肉的时候咬到很大半的蒜，很过瘾。
吃肉的时候真的一定要碎成蒜，基本上这个大小就够了。然后葱呢，葱白和葱花一定要分开，因为葱白是用来爆香用的，葱花是最后撒用的。所以我们先切葱白，葱白尽量切碎一些，不是切碎，也尽量切的断节一些，就是这样小节的切。然后最后葱花就稍微切的碎一点，因为是最后就是调味道，看着好看而已，并爆香的味道其实是交给了葱白。OK。葱花切好了，我觉得我好像刘仪伟老师。欢迎来到天天厨房。接下来呢，来处理肉。大家看一下，那个肉其实用水洗过了以后，它就没有那么的血水，没那么多。然后这个牛肉买的时候，表面上有一些筋膜，我们这个筋膜在炒肉的时候，其实要单独的把它先弄掉，要不然很难。或者是不好咬。然后单独这层筋膜呢，我们先把它切的碎一点，因为不太好熟，跟那个瘦肉就是熟的速度不一样，切起来就特别难。OK， 筋膜放底下。很简单，我们把牛肉切丝就可以。炒牛肉的时候，其实，不是切成牛肉丝。首先是因为我的刀工没那么好，其次是我很喜欢吃咬着很大条大条的牛肉条。我看过我爸爸切牛肉丝，他就是在切的时候很容易看起来那个肉仿佛就是已经。那个条状就是快碎掉了一样，但是呢又没有碎，那样的形状炒出来就是我们一般在菜里面看到的牛肉丝，那个其实蛮费时间的，所以我蛮佩服我爸能炒那么一大盘牛肉丝给我吃的。我来看一看远哥的刀，我学一学怎么样切。哦，都切完了。你还没有，但是这样的其实已经很粗了，只是我没有耐心在。远哥做的是什么菜啊？泡椒牛肉，待会儿我尝尝。昨天 AK 给我发微信说他今天想拍炒菜，让我来尝一尝他做的菜。我说正好，我今天也要拍炒菜。我说那咱俩就来互相评鉴一下对方的厨艺。然后呢，但是拍这个不是因为就是想说父亲节嘛，对吧？我复刻掉我爸做的菜。我想说，哎，我做完菜，我第一个我爸没吃到，我给 AK 吃了。没事，远哥，我跟你讲，所以没关系，占不了你便宜。Later， 我们呢肉切完了，然后现在我们来把肉腌一下，腌好了腌它一会儿，我们就可以起锅烧油。让我们来看一下腌肉要放什么。腌肉很简单，首先呢放一些胡椒粉，最好是最好在这个肉中间放一个窝。等一下。泡椒牛肉要的就是那种呛呛的重口味。OK， 撒一点胡椒粉，然后呢，一点点盐，一点点，因为那个泡椒很咸。OK， 一点点。然后呢是放一点点鸡精，其实应该放鸡粉，但是我们家没有，我刚忘了买，一点点就好。然后呢，一点点料酒。为什么说都要放一点点呢？因为那个泡椒的味道实在太重了，就是肉本身就不要放太多的咸的东西。酱油也是，生抽一点点，然后香油来一点点，这个可以稍微多一点。好香啊！哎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家的旁边的菜场有一家老字号，为什么老字？就老字号的香油店。我从我大概幼儿园我就记得他家在做香油，做到现在还在弄。然后每次路过他们家门口，好香啊那个味道。然后那个淀粉呢就适量，因为过两天拍东西不敢放太多。让它够滑就行。我们戴个一次性手套来抓肉，把它抓匀。基本上做这个菜，待会儿就不需要放盐，因为那个泡椒本身就很咸，再加上在腌肉的时候又放了鸡精，又放了
盐，又放了那个生抽，所以就是我相信味道已经够的了。抓匀它，给牛肉做按摩。好，大概这个样子就可以。我们稍微把它放置一会儿，然后我去起锅烧油。炒菜之前刹个车了，忘了一件事情，泡椒没切呢。这些拎好像也没多少。这个汁儿不能倒，待会儿要用的，就是炒泡椒牛肉一定要用这个汁儿，它是泡椒牛肉的精髓，就是那个汁儿。好，我们开始炒菜。等一下啊，正好张家元刚这个锅是烧过油的。大火烧起油。炒牛肉呢，首先要把牛肉就是单独的把它爆香一下，就是也爆一变色就把它捞出来放着备用就可以。好了，可以了，我们把肉呢放下去点一点，会不会有点多呀？还好。只要它一变色，我们就立马捞起来就可以。油就是，其实要再烫一点的，我刚刚放的有点早，不过应该没关系。OK， 差不多变色了，先放旁边备用。然后因为刚刚油放多了嘛，你看这里有很多油，对不对？然后所以待会儿接下来爆那个辣椒啊、姜蒜的时候，就稍微少放一点油，爆香就可以。来了，热油，姜，泡椒，蒜白。还记得我刚刚说的那个泡椒的汁儿吗？这个时候你看只有油，对不对？泡椒的汁儿不能少。然后野山椒的也来一点，味道就很足了。哇，如果你能闻到这个味道，你就知道这个菜不会难吃。摄影师，香吗？好香啊！但是等一下，哎，烦死了！这个呛啊，呛到就是我感觉我从贵州跨到了长沙湖南。泡椒牛肉要的就是那种呛起来的重口味。好，汁儿有了，上肉。这个时候我们要一直翻炒，一直翻炒，用大火翻炒它，把它那个汁儿就是炒干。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放蚝油了，因为蚝油很浓稠，可以让它快速的变干，而且又好吃。我很喜欢吃蚝油，所以多放一点。放了蚝油立马就干了。来，再添。再添就翻车了。好，然后现在你看汤已经变得很浓稠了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我尝一下味道。咸香辣不是？放蒜。差不多可以出锅了。蒜呢，为什么放到最后呢？因为我喜欢吃带一点点脆香的那个蒜。从你，小心一点 ，OK， 非常棒。我的复刻我爸的泡椒炒牛肉完成了，看一下卖相，首先我觉得还过得去。我刚刚自己尝了一块，如果说按味道刚刚好。是100分来算的话，那超过100分就是咸了嘛，不到100分就是淡了。现在这个菜在105分左右，
是得配饭，它的味道就刚刚好。我是喜欢这个味道的，给我爸看一下。来，爸来看哈，这是你以前炒给我的泡椒炒牛筋，差不多是这样子。然后呢，我这次计算了就是，把蒜切的比较大，因为我喜欢吃蒜。看，后期就是在这里祝我的爸爸父亲节快乐，爸父亲节快乐。然后也要祝全天下的父亲们节日快乐，希望你们的家庭能够一直幸福美满，你们的孩子能够让你省心的过上每一天。拜拜。我从 A 栋拿了一锅饭，把这个菜全部煮熟。是的。AK 在炒他的那个青椒肉嘛，对，我就吃一碗这个，然后等着他那个。我自己最喜欢吃的东西就是这样。